小人，所以今天我们猫咪军团总指挥官又重出江湖了。这些可恶的外星狗人还真是贼心不改呀，天天进犯我们国家。不过这次我们两个基地之间隔得好近呐，感觉这次又是一场恶战呐。那我们这次首先派出什么呢？他们一开始就派出这么多拇指小人军团，我们就首先派出一点高输出的这些便宜的士兵，把这些普通的拇指小人军团打败，然后派出一点忍者猫啊什么的去打那个红猪。然后这几个猫猫对付红猪应该够了，那我们就升级一下战争经费好啦，1200块钱的战争经费就应该够了。话说我们的鸟子猫经过了这么久的锻炼，它终于变了，它变成了 UFO 猫，哇，好帅呀！变成了我们的第一个高科技猫猫，我们终于步入高科技发展时代了。现在要不让猫咪加农炮辅助它攻击这个红猪，哇！果然我们的 UF 猫一出手，就知有没有啊！再升级一下战争经费，把钱攒的多一点，然后再派出个什么呢？多派出一点 UFO 猫，哇！对方派出新的兵种了，对方派出了我们从来没有见过的海豹狗。天哪，这个海豹狗看起来好强啊，把我们的 UF 猫打得不停的往后退啊！怎么办？派出一个，多派出点忍者猫吧。忍者猫对付这种红色的兵种是最有用的。再派出一个好久不见的占卜猫好了。UFO 猫怎么这么快就被打败了？这高科技的东西也太容易坠毁了吧！果然高科技就是不靠谱。他们开始攻击我们的老巢了，怎么办？随便派出个什么东西，再派出个忍者猫，赶紧先把那个红色的海豹给打败。怎么办？天哪！我们的老巢又被打垮了。快再派出一个猫咪加农炮。这个红色的海豹，它要凭一己之力击垮我们的老巢了，怎么办？再派出一个斧子猫，我们现在有什么都派出来。哇，吓死我了！红色海豹终于被我们打死了，真是长叹一口气，差点把我给吓死。我们差一点就要迎来史上第一次失败了。那我们就只要不遇上特别强的敌人，我们的 UFO 猫还是很好用的。那我们现在有钱了，就再派出一点蜥蜴猫和鱼儿猫好了。我们的现在的最强兵力天团又出动了，把刚才他打我们老巢丢的场子都给找回来。再发射一个猫咪加农炮。猫咪加农炮好像对他们的老巢攻击不起作用啊！浪费了一次。不要紧，我们现在钱也够多了，多派出一点兵力。再派出一个牛牛猫，再派出一个长腿猫，打他们的老巢。叫你们来锤我，真是不知死活呀！我们是不是马上要赢了？又大获全胜了！就算你们派出恐怖的红色海豹，也打赢不了我们的，嘿嘿！哇，没有想到，因为我们战果累累，声名远扬，所以又有新的猫猫文明加入我们队伍了，就是这个可爱的，这是什么豌豆猫吗？他们两只猫猫趴在一个豌豆上面，而且最关键的是，派出这个猫猫的钱一次还很便宜嘞。那我们就一开始攒330块钱，派出一个我们新兵种豌豆猫猫，看看会怎么样？你们是来玩的吧？你们在干嘛？怎么走得这么慢啊？算了，看起来他们好像有点不靠谱的样子。那我们就还是再攒点钱，派出一个别的什么猫猫来抵抗吧。来看一看这个猫猫，这搞什么？这弹起来直接，这好像根本就没有打到敌人嘛。这个河马一咬，你们怎么就被打回来？怎么这么快就死了？这什么垃圾豌豆猫猫啊？只是长得可爱而已啊！除了长得可爱，没有一点用处。还是派出我们的猫咪加农炮，首先把这个河马往后面打败一点吧。还是 UFO 猫可靠呀。不过我话说，这种 UFO 猫是他们战斗了一定的次数以后自己蜕变而成的。像这种自己蜕变而成的猫猫呢，它们的钱数是不会变的，嘿嘿。我就最喜欢你们这种会自己蜕变的猫猫了。冲啊 UFO 猫，现在你是我的最爱啦。派出一个什么呢？再派出一个鱼儿猫和一个 UFO 猫。升级一下战争经费好了，我们的战争钱包还比较少，才900块钱，连我们的蜥蜴猫都不能派出来应该叫霸王龙猫，不能叫蜥蜴猫。再派出一个什么呢？多派出一点忍者猫什么的好啦。这次我们的2个基地隔得特别远，所以我感觉压力不是很大。慢慢的攒钱，别怕，再悠闲的派出一点忍者猫。我们现在胜券在握嘛。等，这是那个企鹅，这是以前最棘手的那个企鹅。再派出一个忍者猫对付一下红猪，然后我们再派出我们的霸王龙猫。再攒点钱，再派出一个 UFO 猫好了。
虽然 UFO 猫这种高科技猫很容易坠机，但是它的攻击力还是不俗的。在它坠机之前，还是能表现出不俗的输出的。哦，他们又到我的猫咪加农炮范畴之内了。来，我们再派出一个 UFO 猫好了。哎呀，等我们有闲钱了之后，再派出这个豌豆猫出来卖萌。除了卖萌，什么用都没有嘛。哎，不小心把他们派出来了，我手一滑就把他们派出来了。算了，你们就充当战场上面的卖萌神器吧。再派出个 UFO 猫，直接攻击他们的老巢去。对，加快脚程，直接冲到他们的老巢那里去。喂，这次狗人军团他们全部都派出这种大件的兵类啊。不过还好是这些企鹅什么的，我现在也不怕了。只要他们不派出我们之前看到那个新兵种叫什么来着？那个红色海豹，我们就不怕。那个红色海豹是目前为止最强的。这前面的这几个杂鱼小狗人兵，我们已经完全不放在眼里了。我们现在再攒一点战争经费好了，然后再派出个 UFO 猫，直接打他。像这种攻打老巢的时候，你们豌豆猫就有机会出场了。用你们的肥肚肚去撞他们的老巢。弹他，嘚儿，你们两个花样滑冰啊！怎么卖萌卖着怎么又大获全胜了？这次获胜的真是太简单了。那我们这期视频就结束啦，拜拜。